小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的亲子小游戏节目。今天呀，我们的巧虎和我们的猪猪侠，还有托马斯，他们几个约好啊，来到了超市里面逛。那他们呢，在超市里面买了好多的好吃的，有我们的水果呀、蔬菜呀，哇，那还有我们熊大和熊二光头强的出奇蛋。那我们看一看他们还买了什么吧。啊，还有草莓、鱼、白菜、橙子，哇，还买了辣椒、大辣椒、圆葱，还有茄子、玉米、菠萝、菜花、西红柿、香蕉、葡萄、南瓜、红薯、煮鸡蛋、胡萝卜，还有我们的凤梨、火腿肠、鸡蛋饼、土豆、饼干、蘑菇。哇，那我们的托马斯和我们的巧虎还有我们的猪猪侠到超市里面买了这么多的水果和蔬菜。那我们下面呢，就把这些水果和蔬菜呀切一下。那我们拿来一个菜板儿，再来一个刀，我们呢把他们买来的这些好吃的呀都给切一切。那我们先切一下蔬菜。我们的辣椒，哇，买了2种不同的辣椒，一个红颜色，一个绿色，还有茄子、洋葱、菜花、白菜、南瓜、西红柿、红薯、胡萝卜。哇，这么快就把所有的水果都给切好了，还有一个玉米。那我们现在呀，就来切水果吧。那我们最爱吃的草莓，哇，这还有一条鱼，还有我们的香蕉、葡萄、菠萝、红苹果、大大的西瓜，哇，还有我们的梨，哇，这儿还有一个苹果。那我们很快呀，就把这些水果呀、蔬菜呀都给切好了。那我们的托马斯还有我们的这个巧虎和我们的猪猪侠呀，到超市里面还给我们买了《熊出没》的出奇蛋呢。
那我们呢非常的高兴，那我们又有蛋来猜啦。那这个就是光头强的，哇，这是熊二的，这个呀是熊大的，哇，那我们今天呢就来猜一猜，这些蛋里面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那我们现在呀就打开这个熊大的这个蛋里面，看看给我们带来什么样不同的惊喜。哇，有一个玩具，看看这是一个什么玩具？哇，是一个小电锯，好像。是的哦，那我们呢非常的高兴，里面呢得到了这个小电锯。那我们的光头强呀，总用这个电锯啊，到我们森林里面去砍伐树。那以后呢，光头强要改邪归正啊，不要在我们森林里面去随便砍树了。那好了，我们再看看熊二这里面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哇，这是熊二。那小朋友非常喜欢看《熊出没》的动画片，对不对？那我们看看这个熊二，非常笨的熊二，这个蛋里面会有什么惊喜？哇，那这个惊喜是很大的。我们这个熊二里面还有好吃的呢，那我们的熊大里面怎么没有呢？看看，这是我们熊二里面的好吃的，我们打开看看是什么好吃的。哇，是一个小饼干，尝一尝。哇，味道很不错，又吃一个，好香的饼干呢。那我们看看这里面的玩具吧，看看这里是什么玩具。哇，这里面有我们的熊二啊。那我们这个需要拼装一下。那把刚才的都给拽起来了，那我们现在呀就来拼这个。这是前面的头，这是后面。我们呢先给它安下胳膊。胳膊怎么都在后边呢？应该这个在这边。好像不对呢。那把它安好了，但是没有扣上啊。我们得扣上，哎，不太紧呢。那这样呢，我们就把这个熊二给拼装好了。那这个是在我们熊二里面得到的宝贝。那我们再看看这个光头强里面的吧。那这个光头强里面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宝贝呢？哇，那里面呢同样有我们的好吃的，那跟刚才的一样啊。那我们就不打开了，我们看看玩具。哇，这个呢就是
我们光头强里面的玩具。哇，非常漂亮的一款小汽车，是我们蓝颜色的。那我们光头强今天这个蛋呢，也是蓝颜色的啊。那你们就装了一个蓝颜色的小汽车哦，熊出没光头强。那么这个小汽车非常的好，做工呢也非常的精致。哇，那好了，小朋友，那我们今天呢，从我们这个熊出没里面的熊大、熊二还有光头强里面猜到了3个不同的宝贝。那也非常感谢小朋友的收看，我们今天的水果切切乐就跟小朋友呢玩到这儿。那我们的巧虎啊，还有我们的托马斯，还有我们的猪猪侠呢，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大的惊喜。那非常的感谢你们，也非常感谢小朋友的收看。那喜欢我们可以关注我们其他的视频，我们的视频啊在每天不断的更新，还有更精彩的节目等着小朋友来观看。那小朋友再见啦，拜拜。